产生学同学，我记得在四年前，我有一个师姐朋友叫做法群，他介绍产生学给我们，那时是第一次产生学在南澳开始的，我都很觉得有点神奇。不过因为他是我的好朋友，我就因为信他而进入产生学学习的。刚好我和我丈夫学了产生学之后，我家的狗里面的脑膜炎，那么我们带他去看那个兽医，兽医说这狗是不行了，要就给他人工睡觉，不然的话他可能只能活一百天。那么因为那狗我们都很疼的，所以我们就给他自然的往生了。那么我们想到我们刚学的长生学，不如就试试看跟他调整。那么我和我丈夫每天给他调整两次，从那个脑部一直到整个椎骨。过了个月之后，因为我们要回马来西亚探亲，所以我们就回去了三个星期。回来之后，那狗开始慢慢可以爬了，本来它是睡着不能动的。那么我们就继续跟他调整，过了几个月他可以走了，慢慢的我们就一个星期或者两次给他调整，现在过了一年他不用再吃药，现在四年了他完全是看不出有生病。之后我对长生学很有信心。这条狗几岁了？现在是八岁。他有病的时候八岁，他有病的时候是四岁。那么我对长生学就很有信心，我自己时常有胃痛，有胀风，膝盖也痛，我时常自己一调了就好。那么变成我对长生学的信心，当我见到患者的时候，我会跟他们解释长生学是如何运用的。那么在三个月前我们有一个朋友叫做罗文，他发现有那个大肠癌，那么他还没有进行任何医药的治疗，我就去探望他，我就跟他解释长生学，他说他没有听过，我说那么你要不要尝试一下调整，他觉得也好，那么我跟他调整他的气骨和他的小腹和那个膝伤。那么之后他说他觉得他的胀肚胀没有那么辛苦，那晚他很好睡，第二天他也可以上厕所。那么他太太就打电话给我说是非常好，叫我给他多点调整。我说我叫他去长生学的调整班，然后跟其他同学商量，我们就分开几个去给他调整。现在他开始做化疗和那个chemo。那么医生有跟他说，你过了第二个星期，你就开始会有很辛苦的感觉。但是他现在也是第三个星期了，他是完全就好像正常那样，反而的太太照顾他就好像病人。现在我们也开始跟他的太太调整。现在他们两个也是长生学的学生，所以我很感谢魏老师和我的朋友介绍我们学习长生学，谢谢。